年结婚，2016年诞下一女 Summer 之后就定居韩国生活。而汤唯平时对于家庭方面相当低调，但近日却难得晒出一家三口外出的照片，只见三人打扮随性，相当悠闲自在。引人注意的是6岁 Summer 暴风抽高，身高快到爸爸的胸口，从背后来看简直像是汤唯的缩小版。贴文一出，许多粉丝纷纷留言，长得好快， Summer 个子好高，长大一定跟妈妈一样是气质美女啊。Bye.